带你认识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不是打呼大声的问题，是生命危险的问题哦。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你睡觉的时候缺氧，会让你血压飙高，心脏负荷过重，长期下来，心肌梗塞跟中风的几率比一般人高出好几倍。当你发现枕边的人突然睡觉会睡到一半，突然断气，然后再吸气，千万不要笑，这真的很恐怖。如果真的有这种状况的话，不用去医院，在家就可以检测咯。你可以使用居家睡眠检测，用这种方式，不用跑去医院一趟，在家就可以检测。轻中度的患者可以让牙医来制作牙科止鼾器，用这种装置来拉开呼吸道，也可以搭配减重，透过减重的方式，效果会更明显。你身边会有打呼的人吗？如果你发现枕边人有半夜打呼的情形，一定要让他尽速就医检查。带你认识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不是打呼大声的问题，是生命危险的问题哦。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你睡觉的时候缺氧，会让你血压飙高，心脏负荷过重，长期下来，心肌梗塞跟中风的几率比一般人高出好几倍。当你发现枕边的人突然睡觉会睡到一半，突然断气，然后再吸气，千万不要笑，这真的很恐怖。如果真的有这种状况的话，不用去医院，在家就可以检测咯。你可以使用居家睡眠检测，用这种方式，不用跑去医院一趟，在家就可以检测。轻中度的患者可以让牙医来制作牙科止鼾器，用这种装置来拉开呼吸道，也可以搭配减重，透过减重的方式，效果会更明显。你身边会有打呼的人吗？如果你发现枕边人有半夜打呼的情形，一定要让他尽速就医检查。